仔仔不否认暧昧于红渊，自招变女生网交。仔仔周渝民今天为茶饮代言，好像变得比较头好壮壮。他说是为了拍好广告，顺便摆脱瘦弱纸片人的形象。几个月前开始认真练身体，在家里课程就是做一些举哑铃，然后跟俯卧撑，看看自己成果。哎 ，OK。洗澡的时候会这样照镜子说吗？就越来越欣赏自己。虽然体态改变，但孤僻的个性还是没变。我的生活圈蛮封闭的，我也不会交际，我的生活圈就是在家里，不然就是在车上。然后我开车的时候又不喜欢载人，我就想要一个人，所以我有我自己奇怪的地方存在。他的确有奇怪的地方，居然会装女生跟网友玩游戏。我们跟玩家之间的沟通不是在于键盘打字而已，而是会有一些语音的软体，我也会去下载，会去跟人家沟通。但是人家会不会认出我声音？会，对不对？然后我自己担心嘛，想太多，我去买了一个变声器啊。不止这个，他在家里还有其他毛病。就有电话来，我会突然觉得很敏感，你好像刺激到我自己的生活，连我家人打电话来。然后我的朋友打电话来，如果在不对的时间之内，我就是完全不会接的。封闭归封闭，但谈恋爱这种事还是蛮正常的。这两个你有谈恋爱吗？有啊，还是会啊。我是很渴望恋爱感觉的人，寻找一个好的一个对象不是这么简单的事情。那我希望有一天可以遇到一个真的很棒。你要哭是不是？没有没有，就陷入那个回忆里面了。他在想，他被曝跟曾经合作《痞子英雄》的于鸿渊正在交往，今天他没有正面否认。那于鸿渊自己打给你说澄清？对，我们会去沟通，因为其实，私底下真的是蛮好的朋友，我，所以我们之间的沟通算是很频繁，所以我大概知道他是什么样的一个朋友。那然后就在一起。好意见。仔仔也摆明，即使谈恋爱也不想公开。我干嘛要讨这些有的没的这些声浪？所以我希望我下次跟大家讲的时候，我就要结婚了。我真的不希望我自己太晚婚。对，算命的说应该要晚婚。扯到算命，没有啊，没有算过命，我骗你们的啦。开玩笑。苹果娱乐新闻变得很开朗嘛？报道。